你要钱，我顺把钱给你了啊！给你钱了，你还报警？我刚洗完手，我快洗手了。你给我算算，今天这个灾怎么解了？我今天怎么要你们两个证据？我不要你的钱！我这个人啊，说翻脸就翻脸。梅姐上有老下有小，她怎么可能自杀？她要是找麻烦的话，这二人把她那身警皮给我扒下。敢贿赂警察，你胆挺肥啊。纯洁，你跑不了了。你一个小破警察，叫我他妈什么劲啊？只要当一天警察，这个劲我搅定了。老子不是